2026年頭個半月，香港已經有多宗同升降台相關嘅嚴重工業意外。1月5日，沙田威爾斯親王醫院地盤，一名31歲工人喺升降台上升到大約2米高時，升降台打橫移動，頭部被夾喺升降台同石屎橫梁之間，前額傷口長6厘米。1月14日，啟德城豐利地盤，一名65歲姓張水泥工人，懷疑因為地盤有暗斜，升降台失重心移動，工人被夾喺升降台欄杆同牆身之間，搶救後不治。勞工處2月4日已修訂安全使用移動式升降工作平台指引，要求加裝輔助防護裝置，寬限期去到今年12月31日。各位工友，升降台操作前一定要檢查周圍障礙物同地面水平。記住，每一宗意外都係可以避免嘅。做好風險評估，遵守安全程序，安全返工，平安收工。關注安全主任講你知，下次見。